你现在蛮看我的，那好像没事。对，因为我刚刚本来讲到九号，我因为你跟我笑完之后，我还一直在看你哦，然后你就一直往那边看，我想说怎么样，豆豆？看我很轻松，不敢看我是不是的感觉？所以那时候九号本来在我的卦象里，可是他现在看我看这样，可能就放掉了。十号，一半一半了，因为他很好，可是因为他就是。抽到狼的时候也会有这种状态，然后我是预言家，然后我昨天验的是九号，他是金水，但我是黑市商人，然后九号是幸运儿，所以九号他不会是狼弟，对，九号那给了他什么我就不说了，但是我相信九号自己知道他的身份。十号我觉得是，前面真的听起来比较。卡一点的，就是因为他刚刚讲说，你知道在预言家发九号金水之前，他就直接先保了九，然后我就想说有这么刚好吗？黑市也发九幸运儿，那九哇真的飞起来，所以十号这很像是一种飞到哪？对我来说啊，因为后面两个人已经发了九这么金的事情了，然后我就会想说十号是不是开视角去保了一个九，然后让大家觉得他好像一半好一半不好，就是讲话有点。偏保守的感觉。我觉得我刚刚有讲一点蛮好，是他有说十蛮，就是一起身就直接保了九，这件事真的是有点像，因为假如一二都是一二都保了九，那你是不是有点开视角在保九这件事？所以我觉得他讲的这点蛮好的，对，所以我觉得狼坑应该是四七十吧。我有点看不懂十号，就是你的东西让我觉得你在哪一边。就是你在哪一边，然后加上刚刚因为你前面发言，但是，让你做那里的不是啊，哦，就是加上你刚刚因为你刚刚前面发言，然后你发言的东西，我觉得它的内容是有一点混乱，就是你不是让大家一个很直线的方向，就是我到底是好，可是你又丢了一个九号金水，然后你丢一个九号，那时候我就听你丢一个九号金水，那你应该是好的，然后可是就觉得你又有点怪，但是一号又直接给一个九号一个金水，说好了，那好像又好像可以相信你，可是你又长得有点怪，长得有点。